有事吗？啊，你是哪个班的？我高四的，你认识我吗？我之前不认识，那我现在不就？放开我！啊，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这是考试题吧？买的呀？还是用什么珍贵的东西换的？嫌我脏啊？我又不认识你，你干嘛缠着我？那谁让你的把柄落我手里了呢？你和印刷室大爷串通的事儿，我可都排得清清楚楚的。神树，求求你保佑我能考进年级前十。这事谁说的准呢？也许真有这个事儿，也许就是那个同学压力大，出现幻听了。肯定是幻听，不然大家都是百事珠，都考年级第一呗。哎，你们要听我给你们讲，这什么态度是？听不听？二宝，那个神树在哪儿啊？哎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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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拉我去哪儿？去神树啊。哥，没病吧？你还信这个？哎，这次考试对我太重要了，哥们儿，轻则找家长，重则我就被劝退了呀。我也挺紧张的，不过这能管用吗？管他管不管用呢，死马当活马医呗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之前我退学，我爸给我打个半死，如果我再考不好，我就真被劝退了呀。这真够恶心！哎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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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就他了。神树啊，神树，一定要保佑我这次考试通过。哎，你干嘛呢？一起啊！我在干白事的，我能信这个？哎，反正你来都来了嘛，一起啊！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小雪，你看，显灵了！哎，我说吧。二宝是不会骗我的。哼，你没有看天气预报啊？今天六级大风。哎，大本身说我们青春图就是不一样。你这是麻痹自己，何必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叫心诚则灵。哎，老魏，预管啊。听说了吗？什么？高三一班物理老师给他们准备了全套考点。
真假的？那赶紧让易老师给咱们弄一套啊！现在全班都在竞争，凭什么给你啊？哎，他说那个是不是很厉害？厉害有啥用？你能弄过来？哪儿弄来的？哼，个人魅力呗。不，我们弄这个好像没啥用吧？你课本整明白了吗？你又不是给你弄的，我这是给程静弄的。哎，你什么时候和程静关系那么好了？哎呀，你就别管了啊！哎，你也陪我去谈一份呗。行吧，走吧。哪个班的？啊。高三一班的。你们班不是高一班吗？上次我们也少了。哼，我就不开大机器了，你们俩自个去吧。行，谢谢大爷啊。让我来。行吧，那你来吧，放这儿了啊。嗯。我们一点东西，你大晚上的干嘛？我去水房打个水。哦，你水壶呢？啊，我去那边拿个水壶。拜拜。你别愣着了，快走！哎呀，这赶紧回去。说啊，就这一次机会，要是不作弊就得叫家长，严重的话就被开除，二选一你自己选。这万一被发现怎么办啊？别乌鸦嘴，发现再说。同志，没想到我有生之年还能再来当图书馆。怎么了？试卷都拿到了，还有什么愁眉苦脸的？这那个有什么用？不会做呀。你说的也是啊。你说咱俩一个斗地一个斗地儿，也不能跟老师讲。肯定不能。要不我问程静？不行！我跟你说，他肯定不会帮咱们干这种事儿的，知道吗？未来，让未来一将替的名义把我们把这个题做出来。你别逗我了，程静都不行，未来更不可能。放心吧，好，交给我，我先走了。顾商，你有看到我香皂没？这是我拿去用吧。真香，谢谢啊。有什么事儿啊？其实也没什么大事儿。哎，未来，
你想咱俩换一个月上下铺吗？不用麻烦。哎，你不是特别喜欢住下铺吗？有什么事直说。行，敞亮，明人不说暗话啊，我直说了，我想让你帮我小学辅导辅导。辅导？辅导你俩我不行。又不耽误你什么时间，说不定你俩的关系是不是还能再进展进展，是不是？这以后上铺是我的了。下来，我们俩能有什么发展？你要是不答应我，就是说明你心里有鬼。他又怎么了？进展怎么样？那必须成功了。不是嘛？怎么重要了？我是谁呀？欺人自有欺招啊！哦，对了，今天我知道，那个问题目也是交给你了。尽力吧。哎，你别呀！哎，你一定要记住，就什么呀，步骤啊，算术啊，你一定要写的清清楚楚，知道吗？还有，你对这案能不能温柔点？像个女人行不行？本来就女的。好了，已知点到直线 L 的距离为一，测直线 AB 有四个选项 ，L 是 x 减 y 加三等于零。我的笔。哦，不好意思啊。你要能听就听，不能听算。哎呀，蔚蓝，你先坐。对我有点耐心吗？你看你长得这么帅，对吧？你看我，哎，我的错，我的错，是我太笨了。我好好听，好吗？你听懂了没？没有，你能再讲一遍吗？笨死！你再给我说一遍。哎，瞧我这个笨脑袋，我会认真听的。去这眼睛吗？没去吃饭？你吃不上？哪不舒服吗？我要跟你说了，你能帮我保密吗？你有见我跟人闲聊吗？是这样子的，顾尚跟我呢弄到了李宗试卷，然后我们让未来帮着做答案，合着你俩利用了人家，算是吧。你还没抄吧？我没抄。既然还没考试，那你可以选择不抄。我先去考场了，你别迟到。风使劲儿，老师，我想把 A 卷换成 B 卷。怎么了？这上面的题我都会。老师，我也换。
这是考场，不是菜市场。想换成 B 卷的话，等你们考完试自个儿去拿去吧。你俩坐下吧。考试开始。同学，卷子拿出来。什么卷子啊？要让我动手是吧？啊，老师，老师你干嘛？这是什么？主任，找到小超了，他们还没来得及扔。你们两个给我出来！你们这都是干了些什么？有本事偷看试卷，就有本事承担这个责任。今天请你们二位来，就是想让你们把孩子带回去。我这是管不了了，我畜生！顾少，你能不能不要走啊？不是哥想走，是学生逼着哥走，你知道吧？没想到折你手里是够阴的呀！什么意思？什么什么意思？难不成我跟方学没事找事儿啊？不是我，真搞笑！最烦你们这种跟屁虫装大尾巴狼。什么？我说你跟屁虫大尾巴狼！让开！不想和废物说话。你说什么？我不想和废物说话。不可能！顾少，你别打我！顾少，你别打人！什么呀，顾少，还要把事闹多大？主任，我就是觉得我走之前打这种叛徒天经地义。叛徒？什么叛徒？他是叛徒吗？你再这么瞎胡闹下去，我就让警察来解决。哼，好像打错了。你怎么来了？听说你被顾尚打了，来看你。什么叫被顾尚打了？顶多算互殴吧。对不起啊，我们误会你了。算了。我听说冰敷对于伤有用，所以我就买了点，你先凑合用吧。你说你这人怎么那么喜欢别人误会你呢？你多说一句会死啊！你和顾尚嘴跟连环炮似的。给我说话的时间了。你买那么多碎碎冰干嘛？啊，我这不要走了吗？您老说学费退不了，我得全花了呀，要不就亏了。退学的事是真的没余地了？说不定我走了是好事呢。雷主任，这两个孩子确实是错了，但是也不能说开除就开除啊。尹老师，我给你解释过多少遍，学校有学校的规定，今天你来求情，明天他来求情，你还让我怎么管理呢？是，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就好比咱们这条腿长疮了，咱们怎么也得拿药先治治，不能说锯就给锯了呀。你听说过37步定律吗？嗯，假设你要在100步之内捡到那个最大的麦穗，去捡在37步之后看到的最大的，就对了。啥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现在还没走到37步，所以不要妄下定论，再考虑考虑，再去决定自己以后要做什么。雷主任，下周不是还有个周考？我有信心让他们俩大变样。要是我没做到的话，你随便惩罚我。这个事情得校长拍板。要不这样，等校长出差回来再做决定，好吗？
那下周他们周考能参加吧？行，正常参加吧。行，谢谢雷主任。我听说方学跟顾尚的事儿是你告诉米，啊，你也不害怕得罪人啊？得罪他们怕什么呀？你是好学生吗？他们不理解你，应该能理解吧？我是理解你啊，但是方学他们也不是什么特别坏的人。我不是针对方学，就算他不是方学吧，啊，什么上学、元学，我都把他弄走了。大呆哥，嗯，你是个狠人啊？怎么，你觉得我特狠？我以前是政华的，我还是重点班的，班里全是未来陈静这样的人，学习氛围特别好。你来评评理，每天自习课啊，被顾尚、方学弄得看不进去书，你知道我压力有多大吗？听你这么一说，好像也蛮有道理的。谁也不能耽误咱们学习，这是咱们最后一年了。走吧，看书去吧。走。好了，大家把东西都收拾一下，我们开始考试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好好考试吧，加油。没考好别赖着不走啊。说什么呢？我听不见。说就说，老师，他可能有小抄。你搜，你要搜不到就直接给我收拾你啊！我说你看看。行了，你俩别吵吵了，你坐下。你这个有前科的人被人怀疑一下，不是很正常吗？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走。你俩干嘛去？我们出去考，出去都做不了弊吧？校长，学生作弊历来都是我们学校要严肃处理，如果开了这个口子，我以后恐怕很难。佳音啊，我理解你的压力和难处，但是我觉得咱们要讲究一个方式方法嘛。这两个孩子如果是初犯又有这样的决心，我们为什么不能因材施教呢？可是，是这么些年啊，我们学校为了竞争升学，确实是制定了很多苛刻的制度，但是这两个孩子已经勇敢地证明了自己。学生的健康成长不是比那些所谓的规章制度更重要吗？
你怎么在这儿？你送我过来的。我只是恰好路过医务室。我卷子呢？瞧你这笨脑子！哎呀，什么情况到底？校长知道你晕倒，帮你求情了。更重要的，你理综考了197分，李老师说你不用走了。真的？我说什么来着？我跟你说，以前人家就跟我说，家里做白事的人命运。不吃那么多冰棍了，我告诉你，这个痛。谢谢。你怎么也喝？我中暑了。你中暑了？什么情况？早恋呀？夜空无声长聊。